正常发挥频道会员召集令，4种频道会员壮大我们监督的力量。欢迎您召集亲朋好友加入，让正常发挥的声音不会被消失。这个基本上本来大家就很喜欢拿这些领导人的身体健康状况做文章。那其实如果真的要讲的话，当今世上身体健康最被人家质疑最多的是谁？你知道？是普丁。还有金小胖啊，不是已经死8次了吗？对，金小胖最近几年比较少。哦，对对对，因为说他死实在太多次，说到没有人会信了，所以大家也不说了。你看，光是乌俄战争开始到现在，普丁说死掉多少次，被暗杀多少次，然后什么家里被炸啊，什么全家逃难啊，什么你讲了不知道几百次。情妇躲碉堡。对啊，然后一大堆说他病重啊，说什么他那个脸部浮肿，说他得癌症啊，说他快要开刀啊，什么一大堆的，已经讲了不知道多少了，哪一个是真的？人家普丁到现在还是活蹦乱跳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觉得这种就是很标准的嘛，就是乱猜丑话。因为我记得那个时候，战争刚开打的时候，大概2月多3月，我坐在这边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不是有一个人信誓旦旦跳出来说那个普丁已经快要死了，对，然后怎么样，然后我那时候不是就讲那个人2016年就已经说他快死了。对，我记得，对啊，那个兵哥有去爬他的底，说他早就讲过了。所以这没什么，这些人其实就是每天满脑袋想着诅咒他死，只是诅咒到现在没成功而已。放心，只要你活得够长，有一天你会成功，就是这样的，不就这样吗？就跟那个国栋讲我要讲一个一定会发生的事，就是蔡英文有一天会死，就是这样被罚3000块，就是这样莫名其妙。他讲事实也不行。那问题来了，习近平对有人，如果你把他去跟19大比，他这一次讲了时间比较短，短多了，剩一半，不到2个小时，那1个多快2个小时，然后他上次讲了3个小时，3个半，吓死人。所以你以这个时间来比，当然，怎么一下缩短那么多，而且又咳嗽又干嘛又停顿，是不是身体状况大不如前了？我请教一下，他今年几岁？70喽。对啊，他将近70岁啊。69、70喽。一个将近70岁的人在那边巴拉巴拉跟你讲2个小时，你还不满足啊？你是要怎样？回去请你老爸试试看。好，蔡英文讲多久？蔡英文最长一次，每次国庆他讲最长啊，24分钟。对。我已经听得很烦了，好不好？他不会讲5000字，习近平讲了19000字，所以这东西到底要比什么，我都不知道，有什么好比的？实际上我还嫌他讲的太多了，讲重点嘛，讲那么多废话干什么？你反正到最后那个全文也是要拿出来给人家看嘛。你只要重点提示就好。拜托，我也请习大大，我知道你体力不错啦，因为你还能在那边哇啦哇啦2个小时，下面一大堆7老8十的，那个听得有点快吐血了，我觉得。他们下面的这个长官们、长辈们更累啊。其实超痛苦的。是你元老们很累。你别的先不要讲啦，我现在年纪慢慢也大了，你光在那边憋尿憋2个小时，你看看。他上次讲3个多小时，有多少人憋不住啊？真的。对啊，所以我就觉得，我根本觉得他们那样讲话那个方式太长了，根本应该精简。我这一点我推崇蔡依，其实20几分钟已经够了，很多了，真的很多了，不要讲那么长，讲那么长其实真的很累。那一个将近70岁的老人能够讲2个小时，将近2个小时，我觉得超厉害，好不好？我真的没办法，我大概烦都烦死。我不行，我根本不想把它念完。我会受不了，我会起笑，所以我觉得，那你们西方的，你叫拜登现在来念念看啊。好，拜登，我跟你讲，先不要说他念不念得完，他能不能有把握在头1个小时不会念错字，就已经很厉害。小抄不会看错行。等一下要说下一行，等一下要说换页，等一下全部都讲出来了。所以我觉得比这干嘛？真的无聊到极点。你们是没东西比的，等下比这个嘛。就好像我们每一年国庆的时候，蔡英文大家都要去剪，他讲了几个台湾，讲了几个中华民国。其实老实讲，我已经觉得很无聊。第1年看这个有意义，第2年以后我觉得越来越无聊。他也不会变嘛，他永远就是这样，大家都知道，他一定把台湾摆在中华民国前面，就这么简单而已。所以他就是这样的人，所以每年去比这个实在没什么太大意义。没错，除非他有一年突然之间完全不提台湾，全部都提中华民国，那事情可能就完全不一样。可是如果没有发生这种事情的话，讲这干嘛？没意义。同样的，从3个小时变2个小时，你还嫌少，还嫌多啊？所以我真的觉得，你咳嗽，
对啊，我咳嗽啊，所以健康我身体也快，我大概也快死了。你健康亮红灯，对啊，我大概也快死了，就是这样。反正我早晚有一天也会死嘛，这也没什么好稀奇。 3000块，对啊，所以我说真的，我拜托恳求一下习大大，为了下面的听众，也为了你自己的健康，因为下一次你还要讲的话，你已经超过70岁了，真的，你还要再讲那么久吗？真的拜托不要，好不好？真的讲个半个钟头，意思意思就算了。我觉得差不多，剩下重点大家自己有任何智慧去看。拜登的问题我才觉得严重，因为他那个东西是，有的时候突然之间跟不在现场的人讲话，就平行世界，有的时候去跟一个大家都看不到的人握手，你要知道，美国总统已经全世界被人家高度怀疑，可能跟外星人有牵连的一个总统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他一直做这些动作，大家作何感想？你是不是跟什么超维空间有什么联系啊？还是你有什么脑电波感应的能力？不晓得啊，还是你被外星人操纵了？你根本是蜥蜴人啊，不知道。所以我觉得一直出现这种状况，其实是很令人忧心，因为毕竟是当世第一大国的总统，一举一动都会影响到全世界的安危。所以拜登总统，我们在这边我已经讲了不知道几次了，真的应该要经常去做身体检查，因为这个状况其实是有点危险。可是怕是心理还是脑子的问题，检查不好有结果啊。所以不是生理疾病的话，这个东西要有机制啊，因为我们未来人的寿命越来越长。马哈迪当总统了，他最后一次当总统90几岁了，他现在说要出来选议员啊。对啊，吓死我了。所以你想想看，未来是有可能有100岁总统的，是有可能出现的。所以在这种状况下，这个新的机制，就是万一这个总统老人痴呆、失智，或者有其他什么健康身体状况的时候，国家怎么去应对这种问题？世界各国都要去想清楚。我觉得我们台湾自己也要想清楚。今天不就苏贞昌就中了？对，当然希望他早日康复。对了，早日康复。可是这个其实也是一个国家安全问题啊，都是一样的。所以我个人觉得，西方这些媒体与其去担心习近平不如真的赶快去担心拜登。拜登的情况，我觉得才比较严重的多。那至于说副手人选会不会换，我非常简单，我直接讲结论。我认为这现在根本不是考虑这个东西的时候。你期中选举还没选完呢，你想那个东西干嘛？你想副手嘞，你自己要被换掉，你给他换副手嘞。我跟你讲，他还去担心特拉斯嘞，你自己的问题解决没有？所以我真的觉得现在去讲什么副手都还太早。期中选举拼了结果之后，才看看拜登的有没有连任之路，搞不好他根本连任的机会都没有，去想什么副手，那根本多想。真的，好，我刚刚有看到那个有我们观众朋友很坏心啊，他说这个习近平红灯，普丁红灯，拜登没有灯，怎么连灯都没有亮？你有看过5灯奖吗？1个灯、2个灯、3个灯、5灯奖，当然了，拜登这种是没有灯。里面呢，全天候现在都是使用旺旺水神抗菌液，它的成分呢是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，跟病毒细菌作用之后呢，会还原成水，不会残留，而且呢没有污染，儿童、孕妇呢都是很适用的。哪里可以买到水神生成机呢？就是上我们的快点购。